今天我们来看一台福禄克15B 啊，这是一台粉丝送修的机器。故障原因呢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就知道了。就是这样。自己换印芯换上去以后呢，怎么弄也弄不好，然后测也测不了，怎么样？反正然后他就放弃了啊，大概就是这么个情况。那么现在可以看到啊，上面全是焊油啊，一大坨，一堆一堆的。那么我们先把这个主板来做个清洗，然后给它装个新的芯片上去吧。好，主板我们整个拆出来了，然后可以看到这个屏幕呢都已经有点高温变形了，估计它吹的时候没有把屏幕拆下来啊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做个大清洗啊。好，现在我们的显微镜来看一下这个焊盘啊，这个焊盘呢受损的还是很严重的。可以看到这个胆电容呢都已经糊了啊。这个估计要换掉。这边呢也很严重，然后这边的线路呢感觉都被上了漆啊。嗯，我估计要来做一个割断吧，然后再来做个屏蔽吧，要不然这样放下去肯定不能用了。好，继续吧。
好，芯片换好了啊，主板呢也清洗干净了，可以看到非常漂亮了啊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来上个电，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啊。好啊，我们先交个电，开机。好，开机了啊，电流是正常的。哎，这屏幕怎么没有显示？哎，这里有个 V，那是屏幕接触不良。哎呀，还真是啊。好，可以看到可以开机啊，但是这个屏幕呢，螺丝我已经上紧了，但是依然显示不全呢。估计是这个机主上次维修的时候把它搞成了这个样子啊。然后我又观察了一下呀，它这个电阻档还有一个巨大的底数呀。哎，这个板儿啊，真的是不是那么简单的能搞定的呀。啊，我们一个一个来吧，先把屏幕框换一个吧。这个屏幕框估计用不了了，应该是已经变形了。然后主板呢，我们需要再做一个深度清洗啊。